哇！大家早安，大家好早哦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编哦。小编今日休假，带给大家来欣赏一下咱台八线纵横的美景呐、啊、吼、哦！来，小编即卖位所伫这台八线吼、哦。109K 哦，109K 这里，哦，为什么在这里呢？在这里其实，这边是往东哦，就是过去就是大屿岭隧道，然后合欢山还有花莲的方向，哦，那我们农场的话是要往另外一边哈、哦，另外一边的话，我就是要带大家看这个另外一边的风景啊，有什么风景哦？来。噔噔噔噔，哦，在109K 这有一棵变叶木啊，哦，啊，这个是什么？我也不晓得，它不是枫树哦，它不是枫树。那我走过去，啊，你看落叶缤纷啊，哦，今天的山上有飘雨哦，今天山上晴时多云偶阵雨啊，哦，早上有下雨哦，然后像现在一阵晴一阵雨哦，但是这个我真的不知道是什么树，我只知道它超级漂亮，而且它的观赏期超级短，大概3天哦。我每次看到它都是还没有变色，要不然就是落叶哈、哦。啊，它旁边这里有一棵也变色了哈、哦，这个是台湾红炸枫，哎，台湾红炸枫啊，正常台湾红炸枫会变红。好像后面这一棵哦，这一棵就是台湾红炸枫，它是变红没错啊。啊，这一棵为什么会变黄，我就不晓得了哈、哦。那这一棵我不知道是什么，这里有1、2、3、4，它有一丛哦，但是我知道，因为这里讯号不盖用哦，所以会那个，或者是会断断续续哦。我尽量啊拍美一点的角度。哇、哦，真的很漂亮哦！啊，山上的云动的就那么快，不要怀疑哦。哦，没有，我真的就是回家的路上看到这样子的美景哦。啊，如果中南部上来的话哦，经过的话，不妨停下来，你停下你的脚步，欣赏一下路旁的美景哦。这个就在路旁边啊，哦，就在路旁边，哦，路旁边，然后。很漂亮，很漂亮，因为它黄的超黄哦。哦，它讯号会中断，会讯号会中断哦，大家就甭看了。那我晚一点会上传刚才拍的影片哈、哦、和照片哦。那大家报告哦，有认识这个是什么树的可以跟我讲，因为我实在不知道，它叶子是。啊，我说有点像那个白杨木，但是又不像，它这一层是光滑的，可以看到哦，是光滑的。白杨木的话是有点粗粗啊，叶背会这样子，会有一点白色，哦，很美。哦，对，这边讯号，对，这边讯号很，因为基地台在山的另外一边。哦啊，我只能靠路边，我只要走过去那里，这个讯号就没有了。啊，好吧，你看，哦，一阵云一阵晴，哦，还飘一阵雨，哦，山上就是晴时多云偶阵雨。哦，早晚的温度4度到24度，日头时阵晒到要死哦，无日头时阵寒到要死哦。所以洋葱式穿法，其实我们大概就是套个外套啦。哦，来，我拾起一片它的叶子，来，大家可以近看它的叶子。哦，这一层表面是光滑的，啊、你看它在落叶的，落尾说这，排水啊，讯号真的不盖后哦。虽然我，而且这个位置哈、哦。不是银杏，这不是银杏，它叶子是这样子，可以看到它叶子是这样子。哦，正面是光滑的哦，所以它也有带一层蜡质，所以它会反光哦。有没有看到会？
然后叶背是这样子，叶背也不会，它没有绒毛哦，没有绒毛，光滑的。有哪位大大哦，哪位粉丝有比较专长的哦，知道这是什么树呢？啊，它长很高，它是乔木哈，它长好高，这个大概。